自带声音的 AI 视频神器 Veo3能有多好用？我们扒了扒网友实测，看看这次 AI 炸裂的真实性。这是 Veo3生成的车展现场，现场有展车、人群、主持人和观众采访。背景里隐隐的喧闹声非常正式。Bar, step on the pedal, and you are there。一个大学教授在给银发老人们讲解 Z 时代的习惯用语啊，底下还有回答和清嗓声。再看看 AI 的物理学、水流声和传调下的声音，用来做 ASMR 视频真是绝味。And welcome to the channel。这里还邀请了一个睡跑巫师来播报新闻 ，Adam Stinky。总是被 AI 狙击的好莱坞，肯定也需要紧张一下的。这是带声音版的车祸和爆炸特效，甚至还有不同视角下 AI 角色觉醒的短片，真的做得太好了。Don't finish right now. I don't wanna be in your AI mood。你感觉如何？走出哑巴电影的 Veo3，也许能让 AI 更有底气地说出：欢迎走进电影制作的新时代。The one you need，you'll see。